哇塞！看一下这是什么？这是冬笋，搞了一个冬笋。这个，你看这个，感觉是像猪排骨，其实这是牛排骨。今天做个冬笋牛排骨来吃，牛排骨44块，冬笋6块，所以总共70块钱。先把这个冬笋砍一下。哦，这个是牛骨，牛骨说错了。小牛的骨头，这只牛呢不是很大，所以它的排骨小。我想了一下，猪排骨的20块一斤，牛排骨也就25，那是牛排骨最滑的来。先把这个牛骨头、牛排骨给它洗一下，首先先泡一下水，要泡出一点血水来。冬笋我们得给它切开。把它剥掉皮。这两天是冬笋，吃冬笋的季节，像西笋啊、北笋啊都还没出来。哦，不是，搞错了，是春笋，是春夏秋冬的冬，不是东南西北的冬。冬笋炖，炖那个叫啥？哇，这个好嫩啊，可以喂鹅。你说鹅吃不吃？不嫩我就不要。哎呦，敲一下，有点点老了，削掉。大片大片的。OK， 我们做这么多就行了，留着一点炒肉，因为做太多了，那个盖住那个味道了。我们给它洗一下，洗一下，把水倒掉，就加入面粉。这面粉挺贵的，袋装的，所以节约点。给它揉。哎，我今天去拿袋的时候去的晚，没有一大早就去，然后下了两个，但是有一个被它踩坏了。我也不知道是两只下还是一只下两个，因为我有两只老母鸡嘛，可能是两只都下吧。让它泡个1分钟2分钟，切点洋葱、大葱、姜。好，我们就开始炒了，把咱们25块钱一斤的骨头给洗一下，多洗几遍，把血水洗掉。我真的在想活个500年，不说活个500年，活个50年都够了。活个50年，我也80多了。好，锅里加水，赶紧煮一下，再捞出。你煮开了，再煮一下下。好，煮了一会了，给它捞出。锅里加油，开始炒，油不要太多。哎呦，好，油温烧热，姜、洋葱、大葱，给它炒一下。这油温很高，崩了。然后下入一点的豆瓣酱，再下入几粒的冰糖，再把这个牛排骨下锅，给它炒一下，再下入1块的火锅底料。一起先炒，
盛点料酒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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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炒成这样差不多。也炒一下它才入味。来加入水。水呢不要太多，因为我要高压锅炖，不要高压锅炖很久很久。咱们先这样给它煮开，再调味。加入一点的酱油，来再加入一点的盐，盐不够的，虽然有豆瓣酱和火锅底料，但是不够，远远不够。差不多了，然后再把这个笋，冬笋下锅。一起煮，我们就可以准备高压锅了。你看我这个呢，用盐洗之后，我用面粉洗之后，它都没有泡泡的，煮出来它没有沸水，但是都没有泡泡，可想而知这方法不错。倒进来，哎呦，掉出去了。高压锅30分钟，自然放气就可以了，以前搞太久了不好吃。怎么感觉这次又不够烂？没事，先吃了再说。哇塞，看着就香，赶紧吃吧。咱们这一餐少吃饭多吃肉。先来一下这个竹笋，还有这个骨头，哇，先试一下怎么样，然后再吃啊。我怕不够烂，开始。好吃，是有点烫。有个大块，这个也行，都一样的。煮水，哇塞，太爽了！你看，这块有点硬，再嫩一嚼，酱油好吃。太烂了，感觉不好吃。哇，这次是需要点力气咬的啊，但是最好这个有肥肉，我最喜欢吃这种，不喜欢那种烂到不用牙齿的。
我在想这个要是下粉，他说明天早上我吃个碗粉，用这个哈，是啊，再来，哇，顺，